其实，比如说你35岁，你连续做第2次，大概卵束品质就会稍微差一点。所以中间要有1个月，对，我觉得大概要1个月最好，1个月应该是够的。你大概抽血看荷尔蒙就知道 ，P4 的 D2 是不是回来，在月经期的时候回来大概就。谢谢。胰岛素啊，第2项。那个胰岛素的部分哈，就是应该是说你身体有这些抗性，胰岛素的抗性，如果你有这种抗性，因为胰岛素本身它是跟代谢有关系，所以跟怀孕会有关系啊。但是如果说像大部分都会讲到这个，都是讲在多囊性卵巢那一类里面。如果说有人他有这种对胰岛素比较阻抗比较大的，因为卵在长的时候需要那个 IGF 这些生长因子 IGF， 那这个 I 就是胰素，就是胰岛素，它长得跟胰岛素很像的东西。如果你对胰岛素有抗性的话，像有些人他家族的糖尿病的病史，他对这种比较有抗性，那他对这种生长因子就会比较不敏感，所以那个你在用药的时候，那个排卵就会推不太起，推不太动。那当你药加很大的时候，才嘣就出来很多。需要吃那种对对，它最主要就是要吃那种让细胞对胰岛素可以比较敏感，所以它同时对 IgM 就是这些生长因子也会比较敏感。那这样子你在那个刺激排卵的时候，会演变会比较温和。像我这样子3小时钟，那6个小时是跟输卵管都没有，那这样的话，我是直接做4个，就说可以做脐肉先切掉。脐肉不是切不掉，他说比脂肪还小，切不掉。就是工具没那么小的工具。这么小的息肉，应该没什么影响。是在输卵管在交接。如果真的这么小，大概影响不大。那你输卵管是有痛的吗？后来医生，可是我牵引器是跑不过去，牵引器跑不过去。如果是这样子的话，可是开完刀之后，那个医生会跟我说，他看到息肉很动，可是我就是怕说要继续胚胎出不来。对，像这种其实，如果你显影剂也不是很多，你是开刀是开什么刀？就是去看那个有没有粘连啊那些。哦，腹腔镜嘛。对对对。哦，它看起来是给痛。对啊，今天我把那个看过。那你这个你自己试的话有多久？结婚到现在4个月。你现在几岁？37了。我是觉得你可以先人工看看。是人工的，其实那个就是说，这个对啊，你做人工，我们现在植入都是下面的。所以做人工的意思就是bypass这边的通道不通的问题。做人工不是说一样是直径来，没有，我们讲人工可能就是要做到10个，直接做10个。会比较快，流出来的会比较快。要避开卵子跟精子，因为这怕路塞到啊，就小姐还是等一下，王医师私底下再给你点，可以吗？王医师可以哈。那我们后面那边还有一个小姐要提问。医生，不好意思请教一下说，因为我做那个试管嘛，可是受精卵的部分它分裂都很顺，
就植入后都没有那个着床成功。那不知道说从那个中医或西医的角度来看，有没有办法去就是改善那个受精卵，让它不要分泌那么顺？谢谢。我先讲好了，那个你会很睡有几个可能？第一个，你现在几岁？39岁。如果因为很睡的话，大概染色体异常的几率相当大。那个，这是第一个要考虑的。然后第二个是你的年龄，如果卵不是很多的话，那你那个排卵针的剂量你要考虑是不是要稍微降低。比如说你可能之前打蛮强的，然后这些药进去你没有办法代谢，所以那个细胞变得很不稳定。因为它在分裂拉开的时候，就算它染色体正常，它拉开就很容易碎掉，所以它就变成那个细胞膜就很不稳定。那像这种，我的建议是那个剂量减轻，让你的那个雌激排卵过程，你的雌激素值尽量大概维持在1000以下，这样会比较有机会。那是不是这个细胞膜的稳定可以用其他的？有人说吃肌醇，像我常常会建议说吃个跟糖蛋白有关系的，像谷口沙米、玻尿酸这些东西，就是糖蛋白，因为细胞膜这个骨架都是跟糖蛋白有关系。那个谷口沙米不是只有关节可以用，那个玻尿酸也不是只有美容可以用，身体很多地方都会有。像那个卵成熟的时候，它外面那一层全部都玻尿酸。然后它的精子的头其实就是玻尿酸的酶，它要穿进去，所以玻尿酸的品质是会决定你那个胚胎发育还有它的品质。这个肚子。关于您的问题那我的看法啦，大致是跟孟医师相同啦。那如果你要问我说中药有没有什么就是可以额外提供帮助的地方啊？那我觉得说在调孕的这一块我们中医药大概分2部分。第一部分就是说属于说器质性的问题包括说如果说你本身像就是子宫它有一些就是形态上面的异常，或者是说今天它这个就是配子的部分，它是属于基因缺陷，属于这种看得到的这一部分好像我们中医来讲也是比较没有办法的。那当然就是说像之前就大概10多年前那时候有做那个复制羊，就是英国那边做复制羊，那后来发觉复制羊问题就是说，怎么那个桃莉它老得很快，所以说我们现在目前来讲的话就是说在人工生殖的技术方面，就是说目前唯一最难克服的大概就是卵子老化的问题啦。那西医的角度就是说卵化的卵子我们尽量挑最好的。那我们中医的角度是讲说，那是不是给它稍微补一下，让它品质稍微好一点？这是一个就是说针对于卵本身的问题的这部分。但是如果是基因缺陷的话，那个是苏医师的强项，那个就是比较他会提供筛检的一些方法啦。那我们中医来讲的话，除了这个看得到的部分，另外我们中医的治疗有一个是无形的东西。简单的讲就是我们中医讲调体温。以前我老师就朱医师他教我的时候，他就跟我讲说，我们中医在做的事情，他说你想象你把鸡蛋放到冰箱里面或把它放到烤箱里面，都没有办法孵小鸡。所以你要适合的调孕就是说适合怀孕来讲，好像有一个最适合的温度。那所以说就是说你不要小看这个微妙的0.几度的这样的一个体温他是说这个光是拿捏这个东西剂量要用多重，用什么药来配，就够你走一辈子了。那所以像您刚刚所说的，就是说它很容易睡什么。一般来讲的话在我们中医的分类上，我们会说是好像说子宫太寒。那像这一类的病患我们开的药大概会偏的比较稍微热一点，但是热也不能够太热。所以至于这个拿捏这种东西，它其实是很个人的事情当然也是就是说一方面是医师的经验，另外一方面针对病患的情况之下，我们中医有一套他自己比较完全独立的一个诊断的系统，就是说虚实寒热，它有一套对人体的
跟西医的角度不一样的看法。那这个东西就是慢慢的调到，就是就像今天在我前面那个吴医师他所说的啊，病人来调一下，但是也许你听了你就觉得说这样的讲法好像很抽象，但其实我们调什么，其实很大的一部分我们就在做调体温这件事情。OK， 那大家简单的回答到这里，谢谢。谢谢苏医师，因为我们时间差不多，我们最后再请苏医师跟我们的那个苏立仁教授做结束一下。不用了。我想说，因为今天大家都是实证同学啊，我以为没有我是，对，所以呢，因为我想我今天来这边，我很高兴听到了很多我们在讲在身体医学这一块的研究啊，那学的比真的是讲的要多很多，那让我能够想到说，其实因为我们是做系统生物学开始出发的。所以我们可以了解到说，其实今天你们大家在听这些部分，可以了解到，其实你们现在面临的这种怀孕的问题，在医学上面的研究的空间，还有能够确认的掌握度的比例，其实都没有我们想象的高。那所以才会有机会能够像利用系统生物的角度，有机会来看看这样的系统里面。也许中医有很多的成分，有很多的效果啊。那西医呢，强项就是它可以把计算讲得非常的清楚。那借由这么新的这种像晶片检测这一块，可以在2-3天内一次帮你侦测3万个基因的突变变化。这个科技的发展，慢慢的我们就会进入到这种所谓整个人体之间的器官构造之间的相互作用。现在目前我们的研究里面都还目前停留在一颗单颗细胞的研究。我们以前老所长常在讲一件事情，因为虽然他是做生物物理背景出来了，他以前最有名，他拿到国家讲座的原因是因为他在做那个量子物理这一块。那后来开始跳到生物的时候，他就开始说，他发现真正的 system biology 系统生物学应该开始看到活体与人体它的这些器官跟器官之间的交互作用跟变化，或者是它们中间是怎么沟通的。中医已经自古以来一直都在就是在做这一块的研究。那西医好处就是好好的把它的每一个计算看清楚。所以我想，当开始我们在这个上面的琢磨越来越多，然后资源越来越多，收集的讯息越来越多之后，我们就会越来越有机会去掌握这些讯息。也希望帮大家把最想要的能够有一个小 baby 的这个梦想我们让他的这个机会跟掌握度越来越清楚。那我想这应该就是我们在这前面的一个人的责任。那有你们这样子在这边，会push我们应该多走一点，越搞清楚这一块到底在做什么。好，那我想这是我最后一点comment。好，谢谢大家。谢谢教授。今天很谢谢大家都能够来参加，我们第一次办这种座谈会，然后很谢谢大家来支持，我们也希望我们会有下一场。谢谢。那我们再请李总帮我们最后做一下那个。没有，就谢谢各位。那各位的出现会让我们觉得自己身负重任，更需要更努力。谢谢。